你喜欢那自己说你抓我干什么？过来，他是我的，这个狐狸精休想抢走！今天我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！救命！救命！要不是刚才珍宝会给我打过招呼，我还真信以为真的。你就是叫破喉咙也没有人来救你，我已经叫人清理了周围，现在这里只有你和我。 救命！救命！啊！